大家好，现在要来讲解的是第6章呼吸系统。那今天主要会讲解的就是肺的解剖，还有这个呼吸音。那我们就进入正题。那这个肺的解剖主要就是由上到下来列出来，让大家不会搞错。那第一个就是这个气管，第二个是这个支气管，再往下也是支气管。那这两个的差别主要在 bronchus 它是单数，因为它只有一条。那 bronchi 是复数的意思，复数型，因为它有很多条。好，再来往下是我们的这个细支气管，细支气管就是字尾记得不要看错了。那肺的最下面就是我们的这个肺泡囊。那这个 alveolar 是它的复数，肺泡的复数。单数的话叫做 alveoli。这个是单数，这个就是常看就会了，第一次有可能一定记不起来。好，那接下来我们就进入这个呼吸音的部分。那呼吸音的话，由左到右，就是有分为5个。那我的分法就是按照这个位置，也是由肺的由上到下，刚刚左边上一张这张图一样是由上到下来分，这样比较好去记。好，那在进入正题前，这个呼吸音有可能会有3种考法。第一个就是考试直接让你听音档，去判别是哪个呼吸音，那待会我会播放，所以考前可以再回来听一次。那再来它是会用这个文字描述来考你。那文字描述的话，就是在这个表格的 description。不好意思。再来第3个的话，他有可能会问你说，跟你题目跟你说是哪一种呼吸音，然后问你说它代表的疾病。那代表疾病的话，就是表格里 disease 这一行。那我自己本身第3次考试75题过关，是在应该是69、70题。他考了多选的文字描述题，有够难。那所以如果说你考到呼吸音的话，有很大的概率是你已经快要考过了，所以大家就要加油。好，那第一个的话，我们来看这个喘鸣音。这个喘鸣音的话，会把它描述成这个凄厉的鸭叫声。这个 squeak 本身就是有这个挤压的意思。那我们就来听这个音档。好，那听完音档，用文字描述的话，它就是这个，主要是这个高频的口哨音，高频或是哨子，然后是在吸气的时候，那出现的位置就是在喉咙的部分，然后也是在这个吸气的时候，记得是吸气。好，那病理学它的原因就是因为这个
我们的喉头，或是这个气管的地方阻塞。那么来看图片理解。之后每张图标示红色，就是每个喘鸣音发生的地方，这就是我们的气管阻塞，那就是会造成我们这个喉头，或者是这个气管阻塞，就会造成这个喘鸣音。那常见的疾病或是原因，第一个就是这个甲状腺切除，或者是说这个副甲状腺切除术后很常见。再来第二个是小孩常见的会厌炎，再来是小朋友常见的这个笑吼，那处理方式的话，第一个就是这个插管，插气管、内管，然后再来就是手术治疗。好，进入第二个这个呼吸音。那第二个呼吸音叫做干螺音，听起来像打鼾或是打呼。那么来听这个声音。This.好，那听起来用文字描述的话，就是这个低频的震动或是轰隆声。那常出现的地方就是刚刚讲到的这个支气管，原因就是身体产生过多的这个黏膜或是黏液，黏液有可能包含痰啊，那会造成这个支气管狭窄。我们来看图，大家可以看到就是在这边支气管的部分，那可以看到这些黏液让这个支气管变得黏液占据了这个支气管的一部分，让它变得狭窄。那这边也是，这个就是占据很大部分，让支气管变狭窄这样子。那疾病的话，最常见会去刺激我们肺产生黏液，就是有可能身体在发炎或是生病或是感染。所以最常见的第一个就是这个细支气管炎，那再来就是 COPD 或者是说肺炎，第四个是所谓的这个囊状纤维化。那之后的影片会讲解。好，那护理措施第一个就是可以帮病人这个拍痰，然后再来就是要给水。这个给水呢，有两种方法。如果说病人可以喝的话，那当然就是给他喝水。再来的话，如果病人是禁食禁水，或是不能喝，或是术后啊，可以给他用点滴的方式。那原因就是因为水是人体最好的化痰剂。这个可以帮忙把这个痰液排掉。再来，我们进到第四个这个口哨音，叫是 wheeze， 或者说也有可能你会把它记成这个 wheezing， 也是可以。好，那我们就来听听看。那大家从刚刚影片可以听到，它最后都有一个类似这个长笛的声音，所以可以用这个去记这个 wheezing 或是 wheeze， 因为你记这个口哨音有可能会跟前面的这个 strider 去搞混，所以用这个长笛去记会比较好记。那出现的地方
整个肺都有可能会出现。重点是在呼气的时候、吐气的时候，那原因就是因为这个呼吸道狭窄。好，我们用图来理解。你可以看到它其实虽然只有画这里，但它其实整个肺都有可能出现。那主要就是这边呼吸道原本应该是这么宽，但是就是因为狭窄，才会变这样花瓣形。那原因就是主要有这两个，第一个是气喘，第二个是 COPD。那可以注意到 COPD 都有可能会出现这个 bronchi 或是 wheeze， 所以考试的时候要看仔细，题目描述的是哪一个。好，那既然它是这个呼吸道狭窄的话，那我们一定就是要给它这个气管扩张剂。那考试只要看到气管扩张剂，一定就是给这3种药。第一个 A 叫做 Albuterol， 这绝对是急救，按照这3种顺序去给。这前2个就是正宗的气管扩张剂。第3个，它是这个长效的类固醇。那第二个除了有气管扩张的，第二个这个药除了有气管扩张的功能呢，它也可以减少身体水分，因为它也是一种抗乙烯胆碱药物。简单来讲，重点就是只要在呼吸系统里面讲到气管扩张剂，急救情况下，一定就是按照这3个给药顺序去给，之后都会再重复提到。好，接下来我们看第4个，就是我们的 Crico。那 Crico 看到 Crico 就要把它想到身体有过多的水分，才会造成 Crico， 就是爆裂音。那这个水分过多就会让身体有很多泡泡，所以这边才用这个液体泡泡来讲，所以它听起来就很像泡泡在破掉。大致来讲是这样描述，但是考试会再考得更细。第一个就是细爆裂音，第二个就是粗爆裂音。那我们先来听这个细爆裂音的声音。Like this.好，那细胞裂音的重点就是它听起来像棉发音，但是也是有那种泡泡的感觉。那我们再来听第2个这个粗爆裂音。This. Now the location. 那粗爆裂音听起来就像是在试这个魔鬼毡，考试有可能就这样描述。那这个爆裂音主要出现的地方就是在我们的这个肺泡。那原因就是我们的肺泡被撑起来，被撑开。Pop 就是有泡泡、泡沫的意思，像泡沫一样被撑开。像泡沫一样被撑开成圆形状，那是因为这个感染或是阻塞造成，有可能是水分过多造成的。那我们来看图，它主要就是出现在下半部肺下半部的这些肺泡，这个就是 pop， 或者是说 poppy， 就是被撑开了。好，那常见的原因有可能第一个就是肺水肿，
那肺水肿通常会合并有这个心衰竭。那再来的话就是肺炎，发炎也会造成这个肺泡被撑开。那如果是第一个这个肺水肿，就是会给这个利尿剂，字尾是 IDE 结尾，比如说这个，不好意思哦，这个大家最常见的利尿剂，括号是商品名，但重点是这个学名 furosemide。那如果是肺炎的话，就是给这个抗生素这样子。好，再来进入到最后一个呼吸音，这个呼吸音叫做我们的这个肋膜摩擦音，它看起来就是像2颗石头在摩擦。那我们来听看看。这里就看到了低频，像2颗石头在摩擦，而且是干燥的状况。那就是会出现在我们肋膜跟肺交接的地方，所以就是这个肺的前面旁边、前侧、前面跟侧边。然后重点是吸气跟吐气的时候都会有。那它最主要就是这个感染造成的，感染造成我们的这个肺，我们的肋膜层发炎，那它就会造成跟这个肺挤压或是摩擦。好，那我们来看这边，它位置就是在这边。那可以看到这个放大，这里就是发炎或是感染，那这里就是我们的肋膜，那这里就是肺，那它就会这样摩擦。这些好看一点。那原因就是这个肺炎加剧。那既然是肺炎的话，我们一样可以给这个抗生素。那再来，如果病人有车祸的话，要让病人比较健康的肺压在下面，这样才能够把另一边感染的肺撑开。就比如说这个是一个床，那这是一个人，他这样躺着，然后他这边的肺是好的，这边的肺是不好的，然后这个是枕头，就要把好的肺比较没有就是没正健康的肺在下面，然后有这个肺炎的肺在上面，因为这样子下面健康的肺它是可以正常打开，那气体就可以往上冲，把不健康的肺给打开。再来的话，就是要鼓励病人用这个诱发性肺剂量呼吸器，在台湾我们就是叫做 Coach， 有3颗也有2颗的。诱发性肺剂量呼吸器。好，那呼吸音就讲完了。那再来最后一个就是考试有可能出现的，那大家要知道就好，就是我们的所谓潮式呼吸。这个通常就是病人要往生前会出现的情况，因为他没有力气呼吸，会出现这个情况。那你就会看到病人的这个呼吸速率啊，一下增加，一下减少，忽快忽慢。
看起来就像一下有在呼吸，一下没有在呼吸这样子。那原因就是病人已经呼吸中止，但是他还没有完全心跳停止，所以会导致他为了要增加这个呼吸中止，会造成他身体的这个二氧化碳过多，那病人就会去更快的过度换气，把这个二氧化碳吐出来，但是吐出来之后又没有力气去呼吸，去吸更多的氧气，然后就会造成一个无限循环。那这里可以看到，这里就是病人没有在呼吸，然后这个 CO2 就往上，然后后面这一段就是过度换气的部分，就会一直反复循环。那直到他真的没办法呼吸或是心跳停止，那就不会呼吸了。那这种情况的话，就是要给病人做插管。那再来的话，就是要用这个呼吸器。好，那我们呼吸的第一章跟第一节跟第二节就讲解到这边，记得按赞、订阅、加分享。